看，您看，您看，您看看，您看看，怎么了？手怎么了？啊？一手灰。还招点灰子。哎，小葛，20000多块钱东西，可就在那儿负责招灰，你管不管啊？我管啊！我现在就去拿块抹布给擦擦。哎，说什么呢？这哪能用抹布擦呀？把漆皮都擦坏了。不是，那关键是咱家也没有专擦这个的东西啊。嗯。要不然不擦了。不擦也不行啊！不擦这钢琴也坏了。那你说，到底擦还是不擦？擦不擦都坏了。啊，干嘛我学钢琴啊？这不是你的心愿吗？我什么时候有这心愿了？哎，你再说了不认账的啊！当初你说的要给小雨买了钢琴，你跟他一块儿学，你说过没说过？哎呀，现在他不是不学了吗？我还学什么劲儿啊？就因为不学，所以才得让你学。人家要是学，有你什么事儿？哎呀，妈，我就这么跟您说吧。嗯。我呀，随您，五音不全，唱歌跑调，外带公鸭嗓。您看我这双手啊，这哪是弹钢琴的手？这分明就是劳动人民的手嘛！你少跟我耍了。我正式通知你，这事这么定了。啊，接着谈呢，快听见没有？睡着了吧你？没有，嗯，我哪敢睡觉啊？我趴这听声呢，听声。哎，听声。妈，我告诉您，这琴快坏了，要再这么弹下去，这弦就该断了。您试试。琴有弦吗？怎么了？哪坏了？怎么了？这不挺好的吗？这好什么呀？嗯，这每个音儿都不一样了，不能再弹了。嘿，你干什么？你们家钢琴每个音儿都是一样的啊？给我接着弹，听见没有？过去。哎呀，让大老五把我给吃了吧。你浑身没劲儿，嗯，手脚麻木，不许装啊！给我好好弹，听见没有？嗯，怎么了？饿了。嗯，晕了。怎么回事啊？这就饿了？就知道吃。你说你这孩子，让你弹会儿琴，等着。都是你。我还都饿了。哎，来，赶紧，这肘子给你点吧点吧，吃完了赶紧接着弹啊。妈，嗯，你想溺死您儿子呀？就这么一肘子，就能让我一辈子把这猪肉给记了？你怎么那么些事儿啊你啊？那你想吃什么呀？这样吧，嗯，我也不太麻烦您，嗯，您就给我来2斤大对虾，活花蟹，嘿，4条多宝鱼，呵，5斤皮皮虾，你倒不怕把你自个儿给撑死是不是？哎呀妈，那皮皮虾那玩意儿看着挺多的，其实没多少肉，不吃拉倒，就是他爱吃不吃。哎，妈，我还是收来给吃了吧，真是的，你妈，嗯。我还想大老虎。
漆瓶都弄坏了。这孩子一点没剩，倒不怕这油糊脑子。帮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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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嘛呢？你这棒棒棒的，干嘛呢？没办法，嗯，吃饱了啊，有劲儿了，不能辜负我妈的大肘子呀！嘿，谁的大肘子？哦，是我妈给我做的大肘子。你给我闭嘴，少在这给我耍贫嘴，听见没有？好好弹琴，我要听的是你弹琴，不是听你在这棒棒棒的在这鬼哭狼嚎。快点。疯了你，疯了！怎么了？有激情啊，疯狂啊！您不是老让我学郎朗吗？人家郎朗就是这样啊，艺术家呀，都得有激情，都得疯狂。给我闭嘴！疯狂呢你？你还没疯狂呢，就我先疯了。去！你妈别呀，你让我再谈会儿啊！你出去！我这激情刚刚迸发出来，您别把我给闷了。你走。妈，您干嘛呀？您坐上座啊，您上座，还上座？现在啊，就咱亲母子俩啊，我跟您商量件事儿。说，我知道您了解我，谈不成郎朗，当不成莫扎特，让我弹琴呢，就是舍不得那20000块钱。是，咱现在可以把那20000块钱给挣回来。怎么着啊？你现在这水平就打算开独奏音乐会？您瞧您那个，一点都不会转弯啊，一点经济头脑都没有。你以后可千万别下海经商，准赔。什么意思啊您？咱就拿这钢琴挣啊。卖钢琴？干嘛卖呀？咱租。倒点水。哦，好嘞，好，我去点水，给俺也来点水。哦，也要水是吧？谁呀？这是来了来了来了。哟，你也是学钢琴的？嗯、哦，请进请进。嘿，你到底弄了多少人呢？也就20多个吧。啊？其实不是周末嘛，来的人多点，平常生意没那么火。八号，谁是八号啊？我是。啊？我。嘿呦，这么点孩子能学琴吗？敞开心窗啊！哎呦，真有样！不是把鼻涕抹我们家钢琴上，你说这都吓哭了，什么孩子？妈，妈，这家我没法带了，一页书也看不进去，我出去。你收点水。我知道了，给您倒。没啊，干嘛？我这明天还等着交稿呢，这书房我什么时候能进去啊？我这满心。行行行，我不说了，我出去写去啊。嘿呦，你说这孩子哭大了，你要还能不能来了？是能来的，我们来水哥。哎，瞧见没有？瞧见没有？都打起来了！好家伙，差点没把咱家给掀了。都你出的馊主意，刘星。我这不是也想为咱们家创收吗？省得您老2000020000的挂嘴边上，烦不烦呢？听见他说的没有，夏东海？刘星怎么说话了？你说这孩子给惯成什么样了？全你惯的。怎么赖上我？当然是你了，要不是你出那馊主意，我能花这冤枉钱吗？哎，我这不也是为孩子好吗？再说了，谁家没为孩子花点冤枉钱呀？我告诉你啊，就这孩子长到4-5岁。你看吧，家家都忙着那制钢琴呢，这里边10个里边，有1个能坚持下来就不错，剩下那9个，都是摆设。爸，您听见我爸说的了吧？那么多人想当钢琴家，也不缺我一个。咱先不提钢琴家行吗？我不想提，伤感情。啊，咱就先说说咱家这琴怎么办啊？合着。我就真成那酒家的了，花那么多钱买一摆设搁那儿。走了，哎呦，干嘛呢？这家里的礼拜六大扫除啊？什么大扫除啊？我们家刚被大扫荡过。哎呦，我说怎么都没精打采的。哎呀，我的。妈，
您来的太好了，您过来。过来，怎么着？过来。姥姥要遭殃了。我学琴干什么呀？哎，您不是说您要学吗？我说过吗？嘿，您真行啊，阿妈，不带这样的啊！您说的在什么老年活动中心，人家是什么什么舞伴儿？什么舞伴儿啊？妈，您忘了，您自个儿亲口跟我说的，在老年活动中心，您有一个老头舞伴儿啊，本来跟您跳挺好，后来来一老太太会弹钢琴，她就俩眼冒绿光，每天到那儿练声去啊啊啊！您不带自个儿说话，您自个儿都不记着的啊，然后您还吃醋。这孩子，你瞎说什么呢？啊，我这么大岁数了，我吃什么醋啊？再说了，我是这种人吗？啊，行行行，您不是这种人，我自个儿编的，行吗？啊，您不没舞伴，没老年活动中心啊，没人会弹钢琴，我编的，行吗？妈，但是我就一要求，这钢琴您必须得学，行吗？哦，合算你们家孩子不学，让我学呀？那没办法，谁让您当初逼着我买的？谁逼着你买琴了？啊？不是，我逼着你买这东西干什么呀？2万块呢，啊，搁在这儿不用，看着都浪费，我都心疼呢。傻子才买这东西呢。我服您了，行吗？哎哎，不带这样的啊，自个儿说的话转脸就忘了。啊，圆乎脸，一抹子长乎脸，翻脸不认账，欺负我吗？您不是我妈，您是江湖我大姐，行吗？我可瞧你神经有点不正常啊！哎，咱不至于的，不就2万块钱吗？我神经不正常，您正常。对不起啊，冲您犯病了，但是没别的，就一件事儿，这钢琴您必须得学，在这烦您几分钟，我出去消消气儿。你干嘛去呀？哭会儿，在我自个儿家不许啊！人不带这样的啊！哦，你们家孩子不学，就欺负老人啊！妈，我早饭好了吗？先别急，去，刘星叫姥姥吃饭去，快！妈，我对你有意见。你有什么意见啊？姥姥弹的那么烂，还不如我呢，你还让她吃饭？再说了，姥姥平时啊就爱睡觉，她吃饱了呀就更想睡觉了，这琴啊还能弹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要把姥姥饿死你？这不您说的吗？人一吃饱了呀，这血就往胃里流，大脑就缺氧，姥姥那就更弹不好了。我说过这个吗？你确实是说过。小雨，你这么说就不对了，这个饭还是要让姥姥吃的，瞧见没有？哼，还是刘星心疼姥姥吧。不过您一定要拿着这个跟姥姥说，您再弹几遍，如果他弹的有提高，就让他出来吃饭，如果没有提高，说什么呢？哎呀，您不是常说吗，练钢琴啊要有体罚，没有体罚哪成得了艺术家呀？这你是不像话似的，姥姥为你们在那受罪呢，一点良心都没有。去，快叫姥姥吃饭。快点吧，我先把碗刷了，我把地扫了。哎呀，坐，赶紧开始练，快点。不是你不知道啊，我一吃饱了我就犯困呐。咱今儿先不练，明儿再练，坚决不行。您听我说啊，今儿可连头一句都没弹溜呢，怎么着这句也得弹溜了啊？练完咱就歇。要不这么着，你先让我干点什么活，我先精神精神，完了我准练。好，您想干什么活啊？又刷碗去，扫地去，那碗都刷3钟头了，还刷什么？赶紧练。不行，范子，闺女，要不这么着。我从我那退休金里头，我拿2万块钱给你。妈，您真是的，我能要您的钱吗？您就把我挣的这点钱，挺不容易买这琴，让它物尽其用就得了。麻烦您，求您了，您是我亲妈，您得疼疼我。来，赶紧，也就剩您弹了，要不然这么大黑家伙，
摆在这儿多闹心呢，没人使。弹，弹，快点啊！得得，我怕你了，我弹。怎么了？抽筋儿了。哎呀，您真行，这儿啊啊，嘿呦呵，瞧您这事儿多的，往上揉，我合着该给您按摩的了。怎么了？舒服吗？舒服。哎，再使点劲，对，得给您使点劲。姥姥，凉快吗？凉快。哟。你看看我们小雨一脑瓜子汗，快给自个儿扇扇啊！不用不用，您为我们家呀做出牺牲，做出贡献，为您服务，我们心甘情愿。哎呦，你瞧这孩子，还是你们俩知道疼姥姥，是不是啊？嗯，来来，捏着。哎，嗯，怎么不弹啦？姥姥，姥姥，是我。哎呀，你说你这孩子，你怎么？吓人劲儿的，你说的。哎呦，姥姥，您这弹琴也太舒服了，这是弹琴还是保健呢？只要弹琴这么舒服，我也学了。哎，那好啊，你来学了，快点吧。我开玩笑，开玩笑，你啥呀？你别看了，行不行？怎么了？气死我了，气死我了。谁呀？谁又惹你生气了？琴行的，我今天弄一琴行的来说把咱家这琴弄走。哎，你猜猜这人给出多少钱？多少钱啊？16000。嘿，我说师傅真行，您好好看看我们家琴行吗？嘎嘎新的，这可是。哎，怎么了？就摆这么长时间，我们扒了两下就掉5000块钱，合着按你一个音好几百块，这不是蒙人吗？我说嘿，当我们不懂。我说行，师傅您回去吧，行吗？您先走，不卖了，不卖了。不乐意就甭卖了。不卖行吗？我天天看着他摆那儿，我就添堵。家本来就小，弄那么个大东西在那趴着，真烦人。不卖了。你什么意思，夏东海？什么一会儿不卖，一会儿卖了他？我本来就拿不定主意，想在你这儿讨点主意。你可得好，一会儿一变，到底卖不卖啊？我的意思是卖与不卖，我都听你的，随你乐意，这还不行啊？你当时要随我乐意，当时这钢琴就不应该买。谁也不弹，谁也不用，那东西负责摆那儿，就负责欺负我，让我难受，让我添堵，让我闹心。弄走，我不管，爱弄哪儿去弄哪儿去，我不管了，你就负责把它弄走就行。行行行，我负责给它弄走，别生气啊。那你告诉我，我卖多少钱你觉得合适啊？多少钱买的，卖多少钱呗。咱家钢琴呢？这儿呢。怎么回事？卖了21000，数数。卖了？啊。卖谁了？卖给我一朋友，他正好要给他闺女买架钢琴。啊。我就跟他说，我们家新买一钢琴，特棒特好，而且是人专业的钢琴师给挑的。啊啊。我们压根就没动过。啊。你要想要，我就看在交情的份上，先让给你。那哥们也够意思，连价都没还，直接把琴拉走，还特感谢我。那您这么跟人说有点不合适吧？直接嘛，咱谈过几下，不过倒是一点毛病都没有。就是。哎呀，太好了，那你哪天把人请过来，我给人做顿饭吃。那就不用了啊，他们没空，全家出国旅游去了。是吧？啊。行，今天晚上我给你做好吃的。哇，老爸，你也太牛了！咱家一二手钢琴都让你买出原价了，佩服。
再玩。爸，你不是我爸，你是我的救命恩人啊！祝你可以再不弹钢琴。是把你们都救了，爸爸自己害死了。你们也不动脑子想想，一个二手钢琴能卖出原价吗？卖了多少钱啊？16000。啊？那5000块钱呢？嗯，我上个月不是帮人做了一策划吗？人给了5000块钱策划费，刚好填这个窟窿。夏东海，啊，我记得你说上个月你给人做了一策划，人家要给你5000块钱策划费，说是礼拜一给，今儿不就礼拜一呢？你那钱呢？你的泪光柔弱中带伤，苍白的月亮光中带伤。什么意思？把我的悲伤留给自己，我的生命中。自己创造，也许会更好，不知不觉就会超过你。